饱受争议的真假牛骨髓又来了，这回我可不跟你们掺和是真是假了，我就造啊，香就行啊。哇，这边没有，这边有一点。这外皮好咸。来一大块，哎，这边多，哎，一铲勺，咻咻咻，带筋膜的。干啊，这边没有，就是几根骨髓并到一起的，应该是。要要要要，切克闹，捡起来还能吃。只要不过三秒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嗯，牛骨髓来了，哎呦我去，啊，这一坨。哎呀，这新切回来的骨髓是香啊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个没咋热透，里边是凉的。哪儿了？不能剩，吃吧。熟的。
牛骨髓，满满的。金冠油来了。